是天天在野人部落直播，买的新链才能走，不然没网的。我那山上有网，我不是山上有网，我流量多。欢迎欢日，欢迎欧哈。我的名字搁山上搞个那玩意儿，搞河坝人的，我看看。找个惠州人在你那山上直播，流量大，可搞定个半夜接人。夏天到哈，夏天到，冬天有点冷了哈，冬天冷，冬天半夜拿回来冻快着嘞。人就在去买个紧张什么的，他穿少那个，就不要半夜你搁山上随便半夜个穿个薄衣裳的人你都合适。你这人有毛病。算机器不完了。我欢迎牛妈，明个我来那山上万和给俺直播，万和直播才是人那个了，白天都不合法人，万和才合法人嘞。就你又没干好事。欢迎冲阳爬个毛，我跟你讲，直接跟你们讲，万和搁山上开直播流量大，知道嘞？万和人家找个人妈扮演个鬼，你看你这山上，你都显得嗷嗷叫的。上去的上半夜人合适。他胆子小的像熊啊，可咋了？他胆子小。欢迎烈火镜，欢迎王哥。那谁？小菊。你要给他万和叫他上山，他都不敢。他胆子小，他不敢去。你来开始吧。用你号开始吧，我这还有一个人。来个你。你哪的？我是我也认你吗呢？
了呀？嗯。你还不背了？你用我这个包就了。我用你那个。嗯。我看你用我这包，看给他上去吧。那谢谢。去吧，我上去上。我搁这站着干嘛？这个在这上。我奶奶我。你又不开门呀？欢迎感觉。欢迎大宝。你说你的哪一个好吃呢？大。我的妈！大号是召回的办事吧？欢迎陌上花开哈。那也没有人讲话呢，我怎么都不讲话的吧？互动呀。那个那个样给它拆开，有一个颜色没有了，一个款的颜色没有。这一个超卖的你也卖不了。